跟 indirect。不过呢，哈，当然你可以至少有个方向了。但是接下来的话呢，你就是要怎么样？哎，试着把需要的东西给它，它的这个 index 指的是 array，那 array 指的是来源，你的来源的表格。那我的来源表格在这个 B2 control shift 向下，就是这个范围啊。那第二个呢，它要的是哪一列啊？列的话特别注意哈，它一定是这个是第一列。第二列、第三列，所以基本上如果第一个就第一列，那栏的话，因为只有一栏，所以一定是一啦。也就是说呢，假如你等一下向右向下的话，这个跟这个是一定不会变的，只有这个会变。那怎么变呢？一定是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对吧？五、六、七、八。那假设有32个的话，那就是会一直到32。所以，哎，我们有个线索了，也就是说呢，index 之前哈，这个跟这个都知道了，这个不知道，这个不知道的话呢，其实它的原则是，只要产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的这样子的表，有没有这样的顺序表格的话，那你就把那个顺序表格的结果再贴到这个格子里面来，哎，不就达到我们要的结果了？哦，所以呢。我们要怎么样刚好可以让它产生一二三四呢？哎，这位之前好像教过各位 color 函数里面不是有一个叫 color 函数，color 函数它会抓到四嘛，所以你可以把它减掉三，减掉三之后的话呢，向右填满，那不就一二三四？向下填满还是一二三四？所以呢，我希望能够向右，哎，它是一二三，向下的话呢？它可以加上，因为四栏嘛，加上四的倍数的话，哦，你可以用什么呢？之前好像有类似的题目嘛，有没有？就是好像在哪个地方，反正有做过类似，加上倍数哦，倍数的话用 row 来当成它的倍数，所以我打一个 row，row 的话指的是现在在哪一列，那现在的列是第二列，所以把它减掉，因为第一列就是这一列哈，不用加上四的倍数。下一列的话呢，才需要加上四，所以你可以怎么样，把它再刮胡，先减掉它这一列，再乘上多少呢？因为每四个，有没有一二三四啊？再下一个的话就加四的倍一倍嘛，所以一加上四那就五啊，所以乘上四就好，就是向下是一倍、两倍、三倍，以此类推哦，所以加上它的倍数，把它打勾，向右、向下。哎，你会发现哦，是在向下哦，哎，一到三十二就出来了。那如果这个做出来之后的话呢，其实你就可以把这个公式怎么样，把它剪下来，放到 index 里面去，它就会帮你把你需要的这边的资料哦带到这边来哦。好，所以最后再来一次嘛，这个剪下来，对不对哈？然后插入那个 index，那最近有使用过了，所以我们最近使用 index。好，然后呢，范围一样，从这边 Ctrl Shift 向下。那因为等一下会向右向下，所以把它按 F4，栏跟列都锁起来。栏的话一定是第一栏，因为这边这个范围啦，好，这个 Column 是这个范围的第一栏。那 Row 的话呢，会根据我刚刚那个公式去改变，好，所以这个公式的话呢，刚刚有把它剪下来，好，剪一下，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就。把这个公式哦先贴上好，啊这边是一，这边的话就是刚刚贴这个 Ctrl Shift 向下，好，啊把这个范围因为会向右向下，一定要固定 F4 起来，好，按个确定，那你会发现哦，刚刚的那个一到四，哎，自动抓到了，再向下，全部都抓到了，OK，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应该比起你之前那个图法炼钢快太多了。啊，不过应该懂那个逻辑，应该可以看懂了哈。这上礼拜有做过 index，所以只需要怎么去先，所以你分两阶段哦。第一阶段哦，请各位先试着把那个什么呢，一到32的这个表格做出来哦。二就是再把那个做出来结果放到 index。那三的话就是说，因为我们做出来的结果哈，会有一些什么那个前面的栏位名称加冒号，所以我需要哈。把它去掉，好，那这边怎么做比较快呢？画面先还给各位哈，试一下。
那这个范例呢，主要就是哦，让各位先熟悉 index 函数啊、哦。另外的话，要取得那个1到32的表格那个哈、哦、数字，所以需要用到 column 跟 row 啦。那个 column 跟 row， 我想之前我们也用过那个像九九乘法表啊、哦，或者是说，印象中好像在什么年历那边也有用到类似的哈、哦。那所以其实Count 跟 Row 还蛮好用的啦，主要是如果你要配合 Index 啊、哦，如果你不会用 Count 跟 Row 啊、哦，其实有的时候还真的做不出来啊、哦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。另外呢，如果你要参考答案的话，云端上面也有啦，云端白板上面哈、哦，各位可以找到那个检视与参照里面的325人事分栏啊、哦，也应该可以看到那个我刚刚讲的。好，这一部分哈、哦。